精彩内容继续。我回头一看，说话的人正是林逆天。我无奈地说道，是死不了，只是变僵尸，那和死有什么区别？方千灵说道，僵尸是灵魂被禁锢的尸体，而死人是灵魂离体的尸体，都是没有灵魂，没有自我意识，说到底也就是死。我说道。林逆天说道，尸毒入骨，变僵尸的速度会非常的快，而你到现在就连那只被咬伤的手都没有僵化，这说明尸毒对你根本就没起作用。你说什么？方千灵惊讶道，说着便抓起我的手臂狠狠地掐了一下，疼得我直咧嘴，忙抽出手来。此时方千灵竟然露出了一个笑容，原本那张梨花带雨的脸却笑了起来，让我有些不知所措，掐我一下就这么高兴吗？问道，你怎么了？谁知他突然扑上来，一把抱住我，紧紧搂住我脖子，高兴地喊道，你没事了，你没事了，太好了。我一脸懵逼，完全不知所措，双手愣在空中好一会儿，才说道，你这是干嘛？什么没事了？他似乎意识到这样搂着我不太好，忙松开，后退了两步，脚下还差点没踩稳。他擦掉脸上的泪水，有些激动地说道，你的手没有僵，不仅能感觉到痛，还有温度，这说明尸毒根本就没起作用，你不会变僵尸了。这幸福来得太突然了，我连忙摸了下自己被咬伤的手臂，有肌肉的弹性，没有硬化，手臂温度也不是被火烤出来的，而且还能清楚地感觉到手臂被抚摸。我真的没有僵化，是上天在眷顾我吗？我脑子里突然想起在老家后山被带尸毒的怪鱼咬伤的情景，是那块玉佩救了我。我装作激动地按住胸口，玉佩果然发热了，这次的尸毒肯定也是他帮我清除的。这块玉佩究竟是什么东西？怎么会有这么神奇的功效？那个神秘男人究竟是谁？为什么要将这么珍贵的宝物给我？林逆天突然问道，你以前是不是吃过什么特殊的东西？我回答他没有，可他却露出了一脸不相信的表情，但却没有再说什么。关于玉佩和天书，我暂时还不想告诉他们，我还不知道林逆天的目的是什么。不说玉石天书，就拿这能消除尸毒的玉佩来说，它的功能恐怕不仅仅是消除尸毒，万一被林逆天认了出来，他那种对生命无比漠视的人，难保不会做出杀人越货的事情。在这荒村杀人，别说受到法律制裁了，就是想让人知道都难。既然我现在没事了，那重点就应该放在那冒死抢出来的村治上，早点找到素魂鼎的下落。我立马让方清灵把木盒子打开，看看里面的村治。方千灵小心地拉开了木盒，里面是一本方方正正的羊皮册子，很厚，上面写着一行黑色的字，牛角村村志。两本村志被放在了屋顶的瓦上，此时的月光还算明亮，凑近了看能够看清楚上面的字。方千灵问我先看哪一本，山洞的壁画上记载着高人降魔的故事，高人用的法器就是素魂鼎。壁画比较抽象难懂，也没有出现素魂鼎最后被放在哪里的信息，那件事应该是村里的大事，羊皮村志上肯定会有详细的记载。
我毫不犹豫地说，先看羊皮册子。羊皮册子在方千灵的手里被翻来，一股墨香味儿扑鼻而来，上面写的不是现代的简体字，但又不那么像繁体字，一眼看去有一大半是不认识的字。方清灵说，这些是明朝时期的繁体字，只不过用隶书写的，更难看懂，并且好像还是文言文的。我记得方千灵是最讨厌文学的，但他不仅认识这些明朝时期的隶书繁体字，而且还能翻译出这些晦涩难懂的文言文，完全让我刮目相看。借着月光，他边看边翻译给我们听。村志上的故事发生在明朝末年，明纯真十六年，大概在1630几年，那个时候闯王李自成造反，又恰逢大旱，天灾加人祸，明王朝内忧外患，中国最后一个汉人朝廷很快就灭亡了，那个世道不是一般的乱。当然这些在里面并没有写，只是我听到那个时间联想出来的，算是自动给这段往事加了一个时代背景。天下大乱的时候，总会有一些妖怪出现，而这个远离战乱、自给自足，在那个时代如同桃源般的村子，就降临了一只妖怪。千年僵尸王。每个村子都会有那么几个遭人嫌弃的人，而牛家村那时有一个人人喊打的泼皮，整天游手好闲，在村子里干些偷鸡摸狗的事，村里的人对他是又气又恨又怕。泼皮是个可怜的孤儿，吃百家饭长大，因为小时候头上生过癞子，村里人都叫他二癞子。后来因为他的可恶行径，更是没人记得他的原名叫什么了。有一天，二癞子偷了村民家一只鸡，还调戏了人家的女儿。那村民叫上街坊四邻，将二癞子狠狠地教训了一顿，将他撵到了山上。二癞子挨了一顿打，浑身是伤，不敢再回村里去。牛家村的人都是好猎手，可这二癞子从小就好吃懒做，从来没有上山打过猎。正当村里的老人担心二癞子会饿死在山上的时候，他却突然回来了，只是面黄肌瘦，没精打采，再没有以往泼皮无赖的身材。他像游魂野鬼般在村里晃荡，逢人就说，救救我，救救我。那样一副半死不活的样子，让人看着可怜，但一想到他以往的罪孽，大家都远远地躲着他。那天晚上，二癞子蜷缩着身子，在一老人家门口躺着。老人感念二癞子父母以前的恩惠，把他请进了屋，不仅给他治病，还好吃好喝地招待他。谁知二癞子刚刚好转一点，就开始调戏老人的儿媳妇，这一下彻底激怒了村里的人，许多人一拥而上，将他打个半死，然后直接扔到了山上。常言道，自作孽不可活，从此再没有人关心二癞子的死活，都巴不得他死在山上。二癞子被扔上山的第七天，村里开始出现怪事。先是成群的老鼠从山上跑下来，穿过村子跑到另一边的山里。村里的水井无端端地冒气泡，像是沸腾了一般，井水像死老鼠一般恶臭难闻。上山打猎的男人一去不返，大家上山寻找，又有两个村民失踪，一时间搞得大家人心惶惶。
都说是二赖子的鬼魂回来报仇了。第十四天晚上，山上突然下来一群人，他们正是这几天在山上失踪的人，其中竟然还有二赖子。看到他们回来，大家悬着的心都放了下来，纷纷上去迎接他们。大家问他们这些天都去了哪里，可他们都不说话，双眼无神，面无表情，每个人都有一个大大的黑眼圈。刚刚踏进村子，他们突然抓住身边的人，张嘴就往脖子上咬，一下子就咬死了十几个人。年纪大些的人立马喊道，他们变成僵尸了，快回家拿糯米。湘西是赶尸的起源地，那时候的湖南人多少都知道一些对付僵尸的办法，村民们纷纷拿出糯米来攻击那些僵尸。僵尸受不了糯米的攻击，竟然全部退到了山上。当天晚上，大家就把那些被咬死的人的尸体给烧了，以防他们也变成僵尸。第二天正午，几个年轻力壮的大胆的小伙子上山去找那些僵尸。他们想趁着太阳高照，把那些僵尸全部找出来，用阳光杀死他们。可直到傍晚都没有找到那些僵尸的藏身之所。天刚一黑，那些僵尸就下来了，可这一次糯米竟然对他们不起作用。